大家好，财妈说目前提供的都是财商课堂的内容，每天三分钟学点财商小知识，离钱更近一点点。小青的育儿课堂呢，在我们的温度育儿的号上会继续推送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啊。大家可以在头条上搜索温度育儿，点关注就可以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财妈的财商课堂。很多朋友会问我啊，手里有钱了，要不要把房贷提前给还上？无债一身轻的感觉多好。首先啊，我个人建议尽量不要提前还，因为房贷的利率其实算是比较低的，算是一个比较良心的负债。尤其是这个人民币的购买力啊，在持续的下降，你提前还了之后肯定是不划算的。并且在很多情况下，提前还房贷还会非常亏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用公积金贷款，或者说是商贷，当时拿到了比较优惠的利率的这种情况，因为那个利率比较低啊，一般都是年化3%多或者4%出头这种情况。这种情况，我们剩下的钱去做做理财，其实那个利率差收益会更可观一些。第二个情况呢，就是我们当时选的是等额本金还款，而且已经还过1/3了。大家都知道啊，等额本金这种还法是把本金给你均分到每个月去，也就是说随着你的还款，你的这个剩余本金越来越少，但还的利息也会越来越少。当我们还过1/3之后啊，相当于你大部分利息已经还掉了，这个时候你再全还当然就亏了嘛。第三种情况其实跟这个类似啊，就是等额本息还过一半的时候，虽然等额本息每个月还的一样多啊，不是均摊本金，但是随着你还，其实在每个月还款的那个钱里啊，你利息的那个占比是越来越少，本金的占比越来越多。当你还过一半的时候，也是相当于大部分的利息已经还掉了，这个时候再全部还也是比较亏的。谢谢大家捧场，我们下期见。